那今天我们就要进入32项里面的第十四。这个第十四讲的是金色相，又作真妙金色相。最主要讲的是佛身跟他的手足悉为真金色，如众宝庄严之妙金台。这个地方我们可能就会有一个比较连接的想法，那因为世尊呢，当时是印度，身在印度，那印度人的肤色就是比我们中国人的黄皮肤还深一点点，那当然呢，在这个自然阳光之下啊，会呈现健康的颜色，那手足啊，当然是真金色。这是有亮度的。那如果说十方诸佛、诸菩萨都在各个地方成佛的话，白种人，哎，应该就是白色啊，加上一些血色啊，就是有无慧显，这不一定成真金色。那如果呢是黑皮肤的人啊，那当然他就是颜色可能比真金色还更暗一点。所以这个呢，这些所谓32项，大家也不要在这个上面有很多吹毛求疵的啊，这些找茬的想法。这无非是在讲世尊他所有的相状都是具足最圆满。就光一双手来讲啊，上次有讲到这个啊，指头它的长啊，那这个间隙啊，这个无缝。这个情形，那在讲到这个相，金色相是怎么来的？此相系离诸粪秽，此眼故是众生而感得。此德相能令瞻仰之众生厌舍爱乐，灭罪生善。这个讲世尊为什么会有这么好的这个金色的身子？身上的颜色跟手足都会有这么庄严，因为它离诸粪秽。其实这个是很容易了解的。我们看人哦，看他的修为啊，然后慢慢去比对他所呈现出来给人的感觉，就知道一个真实内心比较温和的人，难道还会真的长得那样子的？面目狰狞吗？不可能啦！所以当然，在这些粪秽都离诸之后，他整个人的精神一定是温和的、平和的。而且世尊在度化众生的时候，他不会像我们现在这些法师们，都是在晒日光灯的，这是不健康的。在当时呢。世尊当然在恒河的两岸在那边有众生需要的地方，他就会随这个众生的需求在那里游走而说法。虽然呢是有一些所谓精舍的建立，但是这个大法堂啊等等的也都是在自然的条件之下，所以这些呢都是表达的世尊的慈悲。那这个。像让大家看的时候，厌舍爱乐，灭罪生善。其实我们看到有的人，他长得很庄严、很温和，你自然在他的身边就会感觉到一种宁静的气氛。那有的人呢，就是那种獐头鼠目啊，或是浮动，就是比较轻浮的人，你在身边觉得不舒服，一去。在修行人他达到某一个稳定的程度的时候，就像说世尊他有生光、圆光，在这些的光芒所到之处，所能够这个射程呢，这个光所到之处，众生都会在里面感受到很安详。这个就是无形的力量，这就是一种无形的力量。如果一个修为好的人，人家看你。看你久了之后，他也会学着这样的一个气氛，慢慢的、悠悠的那宁静的，
这是一个人自然体现出来的，所以这没有什么好怀疑。就是世尊有金色相，那这个都是因为修行而来，感得外相上面庄严。第十五叫大光相，大光相又叫又作长光一巡相，就是一游巡，圆光一巡相。这个一巡呢，在当时在印度，他们的这个度量衡啊，或是长度的这些算法跟我们不一样。那也要换算成现在的话，你都讲半游巡是25里，半游巡25里，那一游巡的话，那更大50里，对不对？所以这是很远的啊。这个远的呢，讲到声光面各一丈相，就讲到说，世尊的身体跟他的身体的全周围哦，并不是说我们看到的人，我们看到的脸，脸发光，它是声光的时候，是不管你任何一个角度，它都是光明的，就是光明的。即佛之声光，正运普照3000世界，四面各有一丈。所以佛的声光在普照3000世界，这个是在讲无形的功德力，无形的功德力可以让诸佛在菩萨，尤其佛菩萨他们在远处3000大千世界都可遥望，而且心念都可同时相应，这在很多经典里面都有。那当然读到这里，有的人会觉得佛教好像公开就选呢，好像很多不可思议。但是这个心念上面的东西啊，我们以活着的人没有办法去了解，但是如果说我们以往生者他的状态，我们就很容易了解。比如你有一个很亲很亲的眷属，很亲的眷属，他在世界的另外一端，而你在这一端，这个就常听到。于是呢，他有一个急难的情形，他有一个急难，那你如果是很亲很亲的人，你就会感觉到内心有一种很强烈的悲哀，而不知怎么处理它。那这种悲哀无从说起，心痛了，会有那种绞痛跟破碎的感觉。那如果对方呢果遭不测往生，有些时候我们当时或是这个日夜时差嘛，在梦中就会看到他前来，看到他前来，这个是不是可以通？我们以冥界来讲，人一死亡的时候，这世界是没有隔阂的，精神层次想到之处可以穿墙走壁。那更何况世尊的，他是在十法界里面全畅通的，他不是鬼的神通而已。我们说鬼通，鬼通的话，他对于自己有血缘关系，自己心念想就是执着放不下的众生，他只要心念一启动，就可以寻找到他，这样子。所以像这种情形，我们在所谓世尊的大光相跟菩萨的这些相的时候，不用在这个上面有很多很奇特的想法。此相以发大菩提心，修无量行愿而有，能除过破障，表一切志愿，皆能满足之德。就是你真的有这个愿，你有去行，你有去行之后，你所有的人都会不一样。这是修行而得来的功德力。那第十六，细薄皮相，就是皮肤细软相。这个皮肤细软润泽，一切的尘垢不染，这个是因为用清净的依据房舍楼阁等施与众生，远离恶人清净智者所感得之相。这是在此世尊以前在因地是菩萨的时候，他有做这些事啊。那成佛之后，佛之平等无垢，以大慈悲化益众生之德。所以他这个地方皮肤细软相，我们修行不好的人，有的人说你印堂发黑，有没有？那有的人说这个运势不怎么好，
哦，那就是污秽污秽脏脏，就生生款生生款，对不对？啊，那有的人呢，他就是皮肤很细滑啊，那很细滑就是这个尘垢不染，这个上面还是因为他的果报问题了，这是因为果报，因为他过去是用清净的干净的衣具啊，衣服跟卧具，还有呢房舍供给给众生。房舍是矮的嘛，楼阁是高的嘛，啊，施与众生。那施与众生不一定讲到说这个依据房舍楼阁是施与出家人，他这里在讲是众生呢，所以他的平等是众生有需要的时候，他就能有意愿去施，他没有特别的那种爱见卑，也是个人意念里面的高低差。当我们修行的时候，当然对于三宝会有所谓四事供养，衣服、饮食、卧具、医药，四事供养，让这些修行人得以没有烦恼的真正进入修行，无烦忧，那道业能够增长增进。那对于其他的众生所需，对下是悲哦，对下是悲，对众生的所需能不能做得到，就上求下化啊。那这个地方讲世尊过去是平等的施与众生，所以呢远离恶人，清净智者啊，这要有智慧啊。有些时候如果只有悲啊，只有悲啊，就是说悲心啊长养无明，这是世尊说的。他说如果你只有慈悲，你没有智慧，你很多时候是会让你的无明更增长，意思是说不够聪明啊，因为你在这上面没有看得明白啊。所以我们悲智要双运，你有悲的时候你也要有智慧，有智慧的状态之下，这个悲啊才能够发挥它真实的作用。比如说我们看到很贫穷的人，我举个例，我相信在座很多人去到某一些国度，是不是有很多小乞儿？大家都知道嘛。那这些小乞儿呢，是因为父母交代他们，教导他们去向观光客行乞，为的是什么？博取那个同情心。他那个词啊，是演练得很好的，他有一套说辞啊。那问他你为什么要来当个小乞儿，他会说因为他怎么样又怎么样，家里怎么贫困。那这个是不是很容易长养这个悲？那我们长养悲，你试看看好了，你到某一个地方去，那你要看一个小乞儿，哎，现在给他每斤一块钱，等一下差不多为二三十个人了，二三十个小乞儿，啊，这些小乞儿马上回击过来，每个都有他一套的说辞跟理由。这个时候你的悲发生作用了，但你的智有没有发生作用？这个上面就有一些所谓没有绝对的答案，是让你看。那有的时候啊，这个观光团啊，导游啊或司机就会交代，等一下不可以给哦，你要是可以，你要是给了的话，我们就拦你离开。那个车子根本就无法行进的嘛。那他在这个一团一团一团的过程里面，都会募得或是乞得很多的金钱。这些金钱的去向是如何？如果果真照他口中所述的理由，没有办法接受教育，回去之后对于家庭有所帮助，父母亲也拿这个来给他们教育，那么这是一个短时间的乞食，乞得这个金钱，那么对他有帮助是 OK 的，但似乎不是这样的。很多人呢，他这些导游有的时候会在讲啊，这里哈，这些乞儿，因为他们一天到晚都在带这个团，那这些乞儿哈，啊，哪一个是头头？他在这里已经行乞三年了。那这个已经在这里行乞怎么样，哪一个有什么个性他们也知道。所以这个地方什么叫悲，什么叫智，你如何来引发他们对于这个
启德钱财的正面意义，让他们真的去懂，并不是只是钱而给他，有些时候会让他们对物质上面有一种偏差的价值观，这也不尽然是对。所以呢，如果你只是有悲而无智，如果对于众生只是一个物质的需求的满足，这样是不够的，是不够的，他一定还要有智慧。那有智慧的状态之下，才能够真的有大慈大悲大智慧来化益众生。这是讲到佛是悲智双运。那接下来我们了解第十七，七处龙满相。七处龙满指哪七处呢？两手，这是个手是饱满的啊，两足，双足，两肩，就是肩膀的这个地方，还有颈项。我们颈项这边不是都有一个缺盆吗？缺盆穴啊，缺盆穴啊，瘦的人的缺盆就比较明显啊。这个是七处，七处呢，这个肉皆隆满柔软，也就是整个都是很饱满的，看不到骨头。那这个是由于不惜舍己所爱之物施与众生而感得，表一切众生得以灭罪生善之德，就是他能够不牵吝，只要众生需要的时候，他自己所爱的东西都愿意舍给对方。这个一般我们到某一个程度的时候办得到，到你真正自己所喜爱的东西就不一定办得到。举个例，以前呢有一个禅师啊，修行还不错啊，这个修行还不错，他叫金碧峰啊。有一天呢，他就入定了，他就入定。那因为啊，他的这个阳寿已尽，他这个阎罗王就跟他说：“哎，你去捉拿这个金碧峰，去捉拿这个金碧峰。”他这个金碧峰呢，还好就入了定。他入了定啊，这个抓鬼的啊，这个捉拿他的这个鬼啊，就找不到他。他找不到他呢，然后这个鬼啊就想说，哎，不对呢，就应该要捉拿他回去嘛，就去问土地公，就去问土地公说，嘿啊，怎么都找不到金碧峰，他到哪儿去了？因为他入定嘛。那这个土地公就跟这个鬼啊，就跟他说，金碧峰哦，他有一个玉钵啊，他一个玉钵是他心爱之物，你只要拿这个玉钵哦，他就会因为执着啊，他喜欢这个玉钵，他就会出定，你就可以找到他。那于是这个鬼啊，就因为他看不到，鬼是看什么？鬼不是看人的肉体，我们等一下后面会讲。他鬼金碧峰坐在那里，他也看不到金碧峰。我们冥界众生看到这个人，是看到他的法身，是看到他的精神层次，他不是认得你这张脸，所以你化妆无效，你去变装无效，你冤亲债主绝对找得到你，知道吗？变性也无效，因为他看到的是法身。这个为什么佛是清净法身？那话说这个鬼啦，这个鬼哦，就找就找到金碧峰的这个玉钵。他找到这个玉钵的时候，他就在那边玩弄这个玉钵啊，这个玉钵就产生了叮叮叮的声音。哦，这金碧峰入定中鬼是找不到的，因为他一个极静的状态。哦，听到他的玉钵，不然你给我提我这个玉钵，汹涌的出定啊，这是我最爱的东西。哦，出定鬼就看到伊，哈，就是那个你啊。啊，这个时候呢，啊，金碧峰突然一个回光返照，我放不下我这个东西呢。生死的时候，哇，还放不下我这个玉钵呢。于是这个时候，他懂了，就把这个钵打破，
入定去也，这个鬼就找不到他。这个地方就是我们众生啊，你所以可以舍的东西有你的极限，你自己真实的去摸摸你自己的心，有你的极限的啦。众生是这样，你可以舍你的衣服，可以舍你的饮食，有一天你的百万轿车能舍吗？纵使他已经不百万了，能舍吗？屋舍能舍吗？叫人大把紧啦，人家给你赶出去，讲这边从我这外，啊，你会安怎？他较歹去，要谈家己去谈，对不对？我们什么东西可舍，什么东西不能舍？有的人他能做到，好，我有的屋舍，我有屋舍，然后供养出来。给大众一起安住。曾经我就碰到一个居士，他是这样的，有一个居士，他这个事业做得蛮顺的，那就是以前我们一起在修行的地方，一个居士林，他事业做得蛮顺，他有一栋房子，很大，很大，他度假用的。那度假用，他就心里想着，哎呀，我们度假，其实每回说要去度假，花了半天摒扫，剩半天忝到要下去。以前是礼拜六要上班的，那礼拜天呢，下午又得回程，不合经济效益。后来他就听说了，我们一群人呢，想要找一个地方可以好好安住，共同学习，他就很欢喜，供养出来，让我们一起在那边上课。后来我们知道他经济危机，我们就自动退出。那他非常的伤心跟难过，他很伤心的上山去给我们求惭愧忏悔。他说：这个就是修行人的心量啦。他说，我真的很惭愧，我本来想说我好不容易有这样的一栋屋舍可以给你们修行，但是今天我个人福报不够好，所以导致你们慈悲的要把这个屋舍还我。那如果我这个屋舍果真能够处理得掉，有一笔财产收入的时候，那我愿意尽我未来还有机会再供养三宝这样子。那我们听的是不是觉得这个居士真的修行很好？人是差很多，他有三兄弟，他有三兄弟啊，这个是大哥哥，这个老二跟老三就偶尔来看看，偶尔来看看，因为那时候有一点小问题，他们的工程有一点问题，他们就偶尔来看看，偶尔来看看，然后就跟我们说，你们这里住几个人啊？我们就说住几个人啊？你们都在做些什么？其实我们都很熟的，都知道他们兄弟，他就常常在言辞里暗喻着说，你住在那我都没法度买这间厝，就是他弟弟的两个弟弟的语词。但是这个哥哥他是跑来惭愧忏悔的，后来他这个屋舍就是真的处理了，那处理了得到一笔钱，他就分成三份，这个哥哥就分成三份，三个兄弟各一份，那三个兄弟各一份，他自己那一份再分成两份，一份再供养给我们，他只留下不多那半份。他说这个是对我来讲这是多的，因为我本来把这个屋舍舍出去的时候，我就没有去想过它的价值，我没有想过，因为我不住，我没有住。那为什么他的弟弟还可以各分一份？其实这个事业是这个哥哥买的，可是当时他是用三兄弟的名字，是希望大家以后来这里度假。所以我们人是有个极限的，我们这次要讨论的是说，我们对于自己内心真的要舍掉的这个东西，要给众生使用的时候，你能不能不后悔？能不能不后悔？如果果真是这样，我们当然这是有因缘的，有因缘，我们也到过很多很多的地方，比如说有一些人他很发心的护持，那大家一起学习，这本来就是一个因缘法。但是你在这个因缘法里面真的发喜吗？就像那个大哥哥，
那个哥哥，他供养出来，其实我们也知道因缘法，修行人也不会据为己有。当他发生困难的时候，我们自动退场，对不对？这是我们该做的啊，我们很欢喜啊，他一直是法喜的，他一直是法喜，这才是最难能可贵的。那我们一般都会有那个最后到那个极限的地方，那个极限你出不来，跨不过去。但菩萨在做这些的时候就没有这种情形，他能够头目随脑，他能够物质以外舍国王妻子，舍王位妻子，自己家眷的所有一切。当然我们也可以去想嘛，去了解说，因为他走的是修行的路，出家的路，他当然不需要有王位嘛，他不需要有妻子，所以他能舍。那但是真正在舍这个过程，这是施与众生耶，我们的心能不能这样真的平静看到众生的需要啊，有意愿舍出去的时候，心中毫不懊悔，毫没有那种不甘啊，对不对？不舍的心啊，这是值得我们学习的。所以呢，这个地方讲啊，一切众生得以灭罪生善，因为他可以把这个舍，然后众生看到这个佛的七处龙满相，那也能够灭罪生善。其实像我们人长得饱满啊，人长得饱满是真的跟自己的一世修行有关的。有的人是长得漂亮好看，世间美啊，跟那种出世间的美是完全不同的。以前呢，我们见过有一个女众，她长得非常的标致，标致知道意思吧？这真的是叫美人呢、啊，她是长得非常的标致，男生看到就是觉得哦，她是这个女众长得真好，心就是兴起什么心，爱慕之心，可是却有沾染之意。这个女众好辛苦。因为他这个个人福报也不错，然后福报也不错，一年就常常出去旅游，哎，每次旅游回来哦，就好像蜂蜜，啊、哦，知道意思吗？啊、哦，就好多蜜蜂围过来，那电话不断，那哦，这个旅行团里面的哪个男士，甚至导游，啊、哦，就一天到晚就来约他吃饭。所以每次回来要不就换电话，要不就是 好久没敢接电话。这个就叫世间美。那这个七处龙满相，这个讲的是这种柔软庄严。那人啊，这世间所看到的时候产生的一个那种清净心来看待。所以这个地方跟大家介绍，佛让我们看到的时候，我们产生的是一种庄严清净之心，而就看到自己污秽的地方，并不是所谓世间想要沾染。那现在打开电视，是不是每一个俊男美女长得都是顶好的，很好的，可是那些呢会让你有产生什么样的感觉？跟修行人那种素素雅雅，他是没有穿的那么华丽的衣裳，感觉哪一种舒服，那就是真的所谓的修行上面的功德。第十八项是两意下龙满相，又作意下平满相、肩膊圆满相，就是意窝下面，即佛两意下之骨肉圆满不虚，系佛与众生医药饭食，又自能看病所感之妙相。我们一般人呢、啊，因为我们这是有个关节嘛，所以我们这个意下、意窝下面都是会有凹陷的。可是佛是平满的，它是有肉的，它看不到那个凹陷的一个窝。为什么？因为佛呢，在因地的时候，他给众生医药跟饭食，只要众生有需要这个医药啊，他都愿意给。然后食物，自能看病就不容易，自能看病是非常不容易。
你看很多医生他自己能不能看病？用业为，根据我的病灶，我可能是什么病什么病，要不然就拿来检查，分析我的血液。可是要开刀的时候，要别人帮我开刀。自己的老婆自己不敢开，也要交换开，因为有情感作用啊，有没有听过？因为有情绪、情感的作用，他不能直刀的，他没有办法去接受，没有办法去有那个危机的冲突，他会昏厥，不能自主。这个智能看病是这个佛在因地的时候也 曾经是医王嘛。我们这个药师如来十二大愿当然是在讲这个药师佛他是个大医王，但诸佛都是大医王，不是药师佛而已，诸佛都是大医王。根据这个华严经里面他所记载，华严经里面记载说，菩萨慢慢修证到六地菩萨的时候，他就可以知道众生的所有病，而且能治医病，这是修证而得的功德力。那我们一般来讲是不能看病的，我哪里不舒服我哪里不舒服，然后 你要自己把自己的脉把不准啊，因为这边也在跳，这边也在跳，这边也在跳，很难去抓准。好，但是这个佛在因地的时候，因为他对众生的慈爱布施感得，那这个只是告诉大家。曾经有一阵子有跟一些这个学生啊，医学院的学生在探讨一些问题。他们是读的是心理精神科的，我就问那些学生说，你们自己能不能分析自己的精神状态？他说我们大约是可以思维我哪里的瓶颈，可是我要走过我这个瓶颈，我要走过这个瓶颈，我必须找指导老师，指导老师是客观的告诉我我的问题在哪里。我说哦，原来如此，你们是还不能够自己看病啊？你可能就说自己的精神状态，诶，我现在好像有一点怎么样，有一点怎么样，可是要别人来为我解析。那后来我们就问，像你们这些精神科的医师啊，跟心理系的医师啊，就是这个上面的医生，你们自己的精神状态如果有瓶颈的时候怎么办？他们的回答很妙，互相看啦。他说我去挂他的号啊，他要找我聊啊，就要借由某一些理论、某一些推论来评估，来针对你的病。因为人有盲点，你今天有一个情绪，你会去找这个情绪的盲点来支持你情绪的合理性，所以反而你看不到你的症结。但佛学跟医学是不一样的，佛学它是当你有这个盲点，或是你有这种，它不是在看这个故事的内容，它是整体的来看，比如你现在的嗔，它是针对于你现在嗔恚的这一块，不是你生气的原因，而是你嗔恚的这个五蕴，针对这个五蕴如何来修慈悲观。如果你要进入世的时候，你永远有足够的理由认为你对。那心理治疗或是医生在看这些的时候，他会根据你的病因跟你对谈的时候，客观的人能够告诉你跳开这个事件来看到你现在内心痛苦的主原因，那个原因并不是永恒的，那你的情绪要如何释放，它是要重点在这里。那如果自己有这个病的时候还要别人来指导，就表示你不能够客观的看所有的众生跟看自己是一样。如果你能够看众生跟看自己是一样，没有特别爱恋，你就能够看到自己的病，针对因病与药。有时候为什么不能自看病？因为
太爱自己，太爱自己。那有的你看眷属，该给他卸就要给他卸啊，该给他吐就是要吐啊，本来就这样，难道要吐的还给他补吗？要卸的给他止卸吗？都不对。所以世尊平等看自他，才能够自看病。